欢迎来到未来软件园，今天小编给大家带来 Smartron 安装激活教程。首先打开 Smartron 镜像包，将左侧的 Smartron 拉到右侧文件夹中，点击应用程序双击 Smartron 软件，点击打开，点击菜单栏上的许可证，弹出注册页面，返回镜像，打开 Smartron 注册码，将注册码双击复制到页面内即可完成注册。好啦，今天的课程结束啦，喜欢博主的小伙伴们请继续关注未来软件园。